我们待会用 index 之后啊，如果程度比较好的同学，也许可以试试看，像 indirect 也可以，这 indirect 其实也还蛮常用到的，或者像 offset 也可以。offset 的顾名思义嘛，就偏移嘛，也就是说它的关系是一直向下偏，一直向下去抓取向下的资料。哎，那就 offset 其实也可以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的这个部分好了哈、哦，所以哦，这个第一个阶段做完了嘛哈、哦。那我们接下来可以把这个公式剪下，啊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剪下这个公式，然后呢，再什么，再插入 index。那我刚刚提过哦，你其实可以试试看哦，index OK，indirect 也 OK，或者另外了，我印象中的 offset 应该也 OK 啊。所以如果你假设了哈，你程度或者你做比较快的同学啊，你可以怎么样，自己再复制一个工作表，然后上面打上那个函数名称好了。OK，然后你我就知道哦，其实你有在练，或甚至是用 VBA 也可以。反正呢，我们以后哦，如果你会的方法越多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哪一个方法最简便嘛，最快速、最有效率嘛。OK 哦，所以就是你可以选择，不见得一定说你每个都要试的，但是学习过程当中就是每个都要试，你每个都要了解哦。那所以第一步哦，我们先把这个公式剪下，我们先用 index 来看，剪下，然后插入什么？插入 index 哦，所以找到那个 index 这个函数。那一样嘛，我刚刚讲过，第一个的话呢，array 的话就 B2 好啊，B2 control shift 向下到 B 的33，哦，那再来啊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请你把这个范围选起来之后，B 跟33前面都要加上前额符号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等一下会向右向下嘛，有没有？向右的话呢，一定要锁 B，那向下的话一定要锁列2嘛，OK 哦，所以啊，比较快的方法是选取按 F4。F4 的话呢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加前的符号，你就不用打四个前的符号了。OK 哈、哦，选取按 F4，那 current 的话就一定是一啦，因为这个范围呢只会有一栏，所以不会有第二栏，明白吗？所以这个范围的话只有一嘛，哦，那所以就一这个范围。OK，那哪一列呢？这个是第一列啊、哦，所以的话呢，我们把刚刚公式贴上，贴哪里呢？贴 row number，这是哪一列数嘛？哦，row number 贴上，好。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我们就完成我们要的这个结果了。看一下哈、哦，应该可以看懂这个程式的规则啊，这个公式的规则吧哈、哦。按确定，好。那当然了，如果你这个做完之后，如果你还不满足啊，你可以用 index indirect 或 offset 试看看。那其实它的规则都差不多。你第一个你要先了解不同函数啊，它要跟你要什么资料，那你就分别给它需要的资料，你的结果就 OK 了哦。Nice。再来的话按确定，哦，然后呢，把它向右，有吧？向右四个嘛，向下等于是八个，应该八个人哦。但是宽度不足的话呢，把它快点两下，选取这四栏嘛，快点两下，这样的话就自动栏宽调整，这个删掉好了。但是问题来了哈，这个只是完成第一阶段，第二部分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？我们还需要把冒号前面的东西给删除掉，有没有？姓名这有没有这些啊？就是留下后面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基本上上面已经有栏位名称了嘛。那你这前面又多一个这个栏位名称，这不是重复吗？而且哦，资料反而还蛮占空间的，反而甚至比原来资料还更多。那放在资料库不是占空间吗？所以哦，基本上要需要把前面的东西如何把它去掉。可是问题要怎么把它去掉呢？哦，当然哦，其实你甚至可以用什么？用资料剖析啦，有没有？只是说资料剖析哦。它没办法剖公式，所以如果你要用剖析的话，你可能要先把这些资料变成真实的资料，可能复制选择性贴上只有值，你可以用剖析。但剖的话，你变成还要分别剖，还是不快。所以哦，用什么方式呢？相对是比较快的。这里的话哦，你们可以想想看，其实用哪一个函数，可以得到我们要的结果啦。其实哦，可以利用之前我们做过的那个什么151。的那个什么，刮胡自串函数那个范例还记得吧？有没有找那个刮胡位置嘛？刮胡的下一个字不就是我们要的？所以其实哦，你也可以用 find 函数配合 meet，一样可以得到结果。哦，find 配合 meet，有没有 find 什么呢？find 冒号的位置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再去抓取后面的资料，不就 OK 了吗？懂，应该懂那个逻辑吧？find 配合 meet，哦，可只是哦。用 find 函数，后来我试了发现哦，公式太冗长了。怎么说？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哦。比如说我们要 find 什么？所以再来的话，第二阶段的话就是把这个公式一样剪下来，
然后呢，再插入什么呢 ？find 函数 ，find 什么呢？啊 ，find 在文字哈、哦、，find 这个函数 ，find 什么呢？find 冒号的位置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因为这个冒号是全形的啊，特别注意哦，不是半形的话呢，它相对的空间没那么大，一看应该是全形，所以全形的话记得哦，你要先切换到那个我们，我是用这个新注音啊，新注音是前导字元。加上一个冒号，哦，这样就会是全形的冒号哦。那如果半形的冒号是这样的、啊，我如果不切，我切英文的话，它变成一点点，看起来其实还蛮接近的。可是如果你在选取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哦，半形大概占一点点，全形占比较多。OK 哦，两个不一样哦。OK 哈、哦，然后呢要在哪边找？在这个范围里面，哎，我们在哪个范围找？就是刚刚那个公式，所以把刚刚的公式贴上。帮我去这里面找找看 ，OK， 找到第五个字啊，入职时间，冒号啊，冒号第五个，那我要的资料应该在第几个字？在第六个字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再把它加一。不过加一之前的话，你必须怎么样？再把公式剪下，哇，太长了 ，OK 啊。不过这个如果你用之前逻辑啊，再用什么？用 MID 啊 ，MID 怎么样呢 ？Test 部分的话呢，哎，这个。刚刚的那一串公式应该贴这边加一就可以了，第六个字。那我们刚刚要的那一些资料的话，哇，那就 index， 所以又要把 index 这部分哦再取出来放在上面，所以这个难度哦，我觉得相对的还是比较困难哦。然后呢，再来那个number 的部分哦，应该是这边，不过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复制的时候可能要看清楚到哪边啊、哦，有没有前刮弧一直到后刮弧，然后几个字。几个字就比较麻烦，你要算出哦，后面有几个字，2005，好、哦，然后呢06再加两，应该十个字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现在给十个字的话，那每一次都要算几个字哦，有点麻烦。那如果你现在希望不要算字数的话，我教各位一个方法，因为哈、哦，我们要的是冒号后面所有的字，所以你可以给一个很大的数字，只要超过后面那个字串的长度。其实就可以、啊、我一般习惯打99，为什么？因为反正后面呢、啊，只要是啊、这个它没有99个字啊，反正意思是说我后面的字全部都要了，好、哦，然后我们按确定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直接什么向右，哎有没有再向下，哎基本上就 OK 了，啊、哦，但是呢哈、哦，用 find 函数的缺点啊、哦，你也可以看到。它这边变一个 index， 这边是刚刚这个公式，哦，一次嘛哈、哦，然后这边又一次，所以显见感觉上哈、哦、还是啊、有蛮多重复的地方了，所以我是建议哈、哦、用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除了用 find 之外哈、哦，各位有没有看到啊、哦？刚好这个栏位名称，它刚好是四个字，哎，那如果我知道它几个字的话，那其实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干脆就用什么？用那个它几个字之后呢，再去算冒号跟后面一个，所以其实如果知道它几个字，把它加二不就好了？那结果的话，就等同用 find 的结果。OK， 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哈，先用那个find 函数哈，先试试看啊。最后一样哦，把这个宽度调一下吧哈，这样就可以得到我们要的结果了。好了，画面呢先还给各位哈。